这个哈、哦，那一天我中午还没去录之前，我先去录一个歌唱节目，结果哈、哦，我把这一带哈、哦、放在旁边，哎，都没人知呢，啊，结果哈、哦，我唱唱唱哦，啊，夭寿啊，我该把手该过去看我去底下唔得用铁皮，啊，结果去底下是2000几万，哎，这2000几万哦，这是朋友啦，哦，啊，甲我姐妹啦，哦，啊，甲我厝的人借我呢，啊，我是这判定哦，我性命都无去，你知无？我是足紧张的，紧张哦！啊，歌唱节目啊，阿勒一路唱歌，啊一路吼，你看看我一包啦，看我一包，一包一包，哎，2000几万的，啊，结果吼，你敢知影？我唱到不得不亲，一挂时光安尼落个迷迷茫茫，哎，我自亲的呢，自亲的唱30几年，讲来唱个，目的就是用着一包啦。这包来电坑2000几万哦！当天制作人是不是觉得说强哥好像有点哎怪怪的这样子？有，一直在骂我心不在焉，其实他们都不知道什么。我不要跟他们讲，所以我等一下去录一个保持的节目，所以我才用这个纸袋哈、哦、装在里面，不会引起人家注意。那你怎么会把那个千万宝石这样乱丢在摄影棚里面？哎，因为摄影棚是我们里面的工作人员，这才危险吧？会来，因为录影机三台的机器对着我啊，可以把我一样放在机器的旁边最安全。你知道吗？好紧张哦，然后始终想起来惊，结果会扑掉。所以后来把那个宝石还给别人的时候，是不是才卸下那个大石头这样？我就是录影完之后，我飞奔。支障我的哈，我一个一个的通通给他们还回去，所以我心哈才安下来，我才会笑，要不那一天我真的笑不出来，紧张，什么叫紧张？你知不知道？回不去啦。